梁永波没来是吗？ 这个小区还是不错的，这个已经不是办公的环境，是家居的环境，还是挺不一样。这个是主要办公区，那这边是办公的，这边摆三排桌子，那个我大概在这个位置，然后朝这边，对。 这会议室可能只有5平米，这会议室可能有10平米吧。然后那边有个小房间，很多人是在这面试的。这边是 UI 的工作室，这边是研发，这是研发，嗯嗯。这个是男卫生间，卧室里面还有个卫生间，那是女卫生间。在创业公司中条件算不错的，我有一个同事创业，他们只有一个卫生间。<笑>对，我们当然都是那个很喜欢宜家，就买家具都是买宜家的，没有任何定制。 反正我感觉挺好的，我以前进过一些别的团队的那个，都是好多蟑螂。那个我们很整洁吧？这里没有蟑螂，已经超过我意思了。比现在更整洁很多。<笑>因为每次做饭的时候，这个快到中午的时候都有香味，所以你一边工作就一边闻到这个做饭做菜的味道。你最难忘是什么？也跟吃有点关系。 以前那个我们也在这做饭，然后就自己盛饭盛菜，然后那个到自己的座位上或者到那个阳台上，这个端着吃饭，站着一排或者两排，就菜和饭是放在一个碗里面，就是红烧肉加或者排骨或者带比较家常嘛，对海带，挺好的，因为在这边很少吃到家常菜，在这办公挺好的，就是比较家居比较放松，也有同事有心里这个，我记得有个同事来了2天就走了，可能觉得。 不规范，对，小公司啊，对，但我觉得其实条件挺好的，从来没有觉得我们的办公条件有什么是会是个问题。不是说这一周中心嘛，2万块钱租金，然后这一间房子，当时就有挺好的候选人，当时我们还是在银都，都不愿意去是吧？那个他当时就选了那个豌豆荚，因为那个当时豌豆荚的那个装修比我们好一些。我们创业条件其实不是很，我觉得不是很辛苦吧？是。 下午可以喝茶，但是没有下午茶。在这吃过火锅，在这套房，年会的时候叫了8个海底捞，但是只开了4个锅，因为会跳闸，<笑>还有欠电费，那个跳闸竟然欠电费，<笑>然后也没买另外一张电卡，也没检查，所以我把当时整个行政部门就一个人，严厉的批评了，并且要求发一个这个事故通报，那个。 因为我们就停电也是个事故，那个要避免。就是13年初吧，搬到四五月份搬到银都，在这最后面在这合了张影。当时还等那个36氪能不能搬走，他们在顶楼是个复式，就是在这顶楼，把他们那租下来，我们可以再晚点搬走。<笑><笑>当时可能我觉得就是有很有意思的机会，很有意思的事情，跟请有想法创造有意思产品的人在一起，搞笑囧途，今晚必看视频，今日头条，犀利一路，早晚必读的话，潮流汽车，时尚家居，现在很多团队做的项目我们都已经做过了。<笑>你有什么感受？给你总结一下。Always day one。<笑>就关键是能创造有价值的东西吧。我之前在北京在一个工地上看到宣传口号，叫做“空间有形，梦想无限”。我觉得这也挺适合最大的这个会议室，肯定有10平米吧。但是你其实想法可以想得很大，争做产品的愿景，争做产品的名字，吸引来的人能够成长成为很优秀的人。你可以想得很远，你可以在公寓里面讨论将来要做全球化。如果 AI 一个概括，我觉得“空间有形，梦想无限”是挺好的概括。啊，谢谢你，谢谢，谢谢，我们先走了，拜拜，谢谢。